等等，兄弟，借你的这匹马用用。你他妈小子不长眼，抢劫，抢劫抢到老子头上了。借你的马用用，怎么能说抢劫？你他妈还嘴硬，你看，你呀，站住！ 龙大哥，龙大哥，不是，我的马！他妈的，这是谁啊？龙大哥，龙飞汉，哎，下来！大哥，在这等着我啊！下来！下来！想得美！ 跟老子作对！各位客官，大家都坐好了。听我慢慢说来。话说那林冲，顶着那刀子一样的寒风，踏着尺把厚的积雪，一路行来。看着天色渐渐晚了，远远的望见。 那沈七靠湖的一处酒家，这酒家，歇会儿。哎呦，各位老总，哎呀，稀客稀客，哎，里面请，里面请，来来来来来，请请请请，来请请请，哎呀，来，您坐坐坐坐，来坐。嗯，老总，您要用点什么吗？你呀，去给我找副滑竿来，啊。哎呦，您别急，来来来，哎，先喝碗酒，提提神儿啊，提提神儿。 哎呀，我说老总啊，我们这个小店啊，别说是滑竿，就连竹床也没有一张啊。来来来，您先喝，您先喝点啊。怎么样，不错吧？那你啊，去给我找匹牲口来，把外面的小婊子给我驮上，啊。哎呀，你看，老总，这……哎，那你这有采药郎中没有？ 哎呀，没有啊，龙总，别马过来了。这，老板有好酒吗？ 团总，我们走吧。哎，你干嘛抢我的马？我们团总负伤了，借你马用用，免得团不出去。哎，团总，你们把我的马牵走了，我采药我用什么驮啊？哎，你采的什么药啊？跌打损伤，刀疮火炮药。哼，那太好了。哎，你先给我看看，治好了我少不了你的银钱。 你的人连我的马都抢，我才不跟你治病呢。哎，我说，这位兄弟啊，老总请你看病，自然有你的好处。救人一命胜造七级浮屠嘛。那好，我就试试啊。我才不跟你治病呢。哎，没事没事。我呀，再给你包几副药，你带回去。啊，我呢，我就不收你的药钱了。只是啊，你不要再欠我的马了。啊，这下我舒服多了。看不出来，你还真有两下子。
这马我先骑回去，你呢跟我一块走，等伤好了连人带马一块放啊，怎么样？哈，你要是愿意啊，我推荐你在团房局混个差事，怎么样？有这种好事啊？多少钱一个月啊？保证你吃香的喝辣的，比现在要强得多。这事我得回去跟家里人商量商量。好了，别啰嗦了，走吧。哎呦，啊，老总，走，坐好，快点，走好，走好。哎，石先生，我是，走吧，走吧。小娘子，到地方了。哎，等等，就这儿啊？对。手艺还不错啊！哎，哎，哎，三套油，哥，七个，巧，这套油，来来来来，来来来，客官，嗯，来来来，请，请，请，来来，上好的茶来壶来。来了来了来了！哎呀，那边那边，老板娘，老板娘，哦，这小兄弟又来了，哎，啊！抓宝瓜子儿啊！行。哎呦，你找死啊！又跟老娘开玩笑，怎么样？你们朱团总怎么最近没见呢？你忙啊！老板，有好酒吗？有有有有有，小二，快快点，好来了。哎，这位爷，哎，给我说好啊。好，放心吧。哎呦，我的大哥，哎，你是第一次来这儿吧？路上辛苦了，辛苦了啊！想吃点什么？啊？又进来了。我就住在你这儿。哎呦，大哥，哎，太好了，保证让你满意。嗯，看样子你跟吃皇粮的。听说你昨天晚上赌钱赢了。那可不假。怎么样？团房局的人哪个不到我这儿来吃喝玩乐？那猪八子来了。他头高着呢，看谁家娶媳妇儿，只要是漂亮的，都得让他玩三天。我给你拿酒去啊。你这就没有漂亮妹子？哎呀，大哥，喝酒回去再耍两把，耍大刀呢。你想要什么样子的妹子？我不要妹子，我就要老板娘你。哎，看脑壳的，讨厌。报告。嗯，团总，那姑娘怎么办？嗯，叫她进来陪陪我。这姑娘脾气倔得很，野得很，怎么说也不进油盐，你得当心呐。好，老子喜欢的就是这股子野味儿。她要是不这样，我还不过瘾呢。哦，走，去看看。倔，够倔，我就喜欢这股倔劲儿。哎，哎，对，你就倔，晚上我才让你倔啊！司令，啊，这苗族姑娘我最了解了，她是内柔外刚。你要是对他好啊，他就会百依百顺。嘿，您瞧，不倔了吧？说不定啊，
到了晚上，司令您呢还吃不消他呢。啊！哎，司令，您不信呀？哎，您去玉华堂打听打听，前两天啊，有两个老爷就死在一个漂亮妹子的床上。啊？嗯，真的？啊？是啊，司令您有伤在身，要是不吃几粒丸子，恐怕过不了今天晚上这一关呢。什么丸子？我怎么没听说过？啊，给姑娘松绑，好好的伺候着，本司令亏待不了你们。是啊，走里边谈谈。哎，你说说，什么丸子？啊，金刚丹。金刚丹？对呀。哎，干那事儿啊，男人最伤的是腰，损的是心血。吃上这两颗金刚丹呀，就会心血两旺，腰肌无损。否则呀，司令，今天晚上绝不是那苗族姑娘的对手啊！啊，有这样的好药，你怎么不早说啊？快快快，去拿来！哎，不，司令，现在吃还为时过早。掌灯时分，您呀用半斤老酒把金刚丹服下，然后啊，你，哎，司令，您喝酒吗？喝。一斤两斤不会醉，这就好。哎，吩咐下去，弟兄们每人一块大洋，三斤老酒，老子要痛痛快快玩他三天。是，谭总。哎呀哎呀哎呀，老总辛苦辛苦啊！哎，对，哎，这可以。好，点燃点燃点燃。哎呀，听说你们长官在办喜事儿。啊，是是是啊。哎呀，好，哎，忙着啊。哎，好。站住！干什么呢？啊，我是给你们团总看病的郎中。啊，我找我的马。马在后院呢，你别乱跑。好。嗯。哎，拿着吧。哎，回来，上阵。哎，老板娘。哎，来壶酒。好，自己拿自己拿。老板娘。哟，大哥回来了。你这点的啥呀？这么亮。啊，电灯呢？什么？电灯？哈？连电灯都不知道啊？笑死老了。电灯都不知道。大哥回来了。哎，今天你可发了财了。哎，都是我给你带来的好运气。哼，去你的吧。嗯，这菜不错。猪八子从苗寨抢来一个新娘子，当兵的每人赏三斤酒，要乐三天。哎，你应该把酒啊送上门去啊，要不啊别人把生意都抢去了。哎，这个主意不错。挑挑缝儿里，老娘卖酒啊！哎，是啊是啊，卖酒。奴的瞧人家呀！哎，卖酒啦，正宗的包谷烧，哎，快来买呀，好酒啊！哎，快来买，快来买酒，好酒啊，正宗的包谷烧，给你们送上门来了。啊，老板娘，我打壶酒。这酒怎么样？好，正宗的包谷烧，你闻闻这味儿。来来来，哎，好，再来二两。你还认得我吗？我的马呢？什么马？站住！站住！哎，老总，他抢我的钱！快点，快点，快点！停停，老实点！这是你干的？这什么玩意儿来了？你卖了又卖了！哎呦，我祖宗哎，你干什么呀？差点碰翻我的一坛酒，讨厌！刚才那个人买了一斤酒没付钱呢，
你进局子里要去。对对对，他还没给我钱呢。哎，我得去要去。哎，找着他，我给你一块大洋。为什么？顺便，你把这个交给他。你到底是干什么的？哎哎，你别给我惹是非啊！哎呀，你放心吧，去吧，招呼他。快去。怎么样，长官？拿两尾鱼去。就这一次啊！快点。哎，卖酒嘞，好酒啊！正宗的高古道。快点出来啊！哎，知道了，知道了。哎，老板进来了。哎，是啊。哎，卖酒嘞。正宗的包谷烧，快来买呀、啊！给你们送上门来了。哎，快来买好酒啊！哎，快来买啊！买酒吗？啊？可以了，哎，你说要多少钱？哎，谁刚才买我的酒没给钱呢？快出来！出来！哈，是你刚才买了我的酒没给钱吧？哎呀，是是。都怪那小子打劫呀，要不然我早就把酒钱给你了。给、啊、哼，喝酒不给钱啊，老娘是好惹的嘛。哎，卖酒嘞。来来，吃吃吃吃吃，自古道，好汉不吃头夜骑，所以多少红颜薄命啊！这新婚之夜无新婚之性，白白的浪费新婚啊！那就叫钓着咸鱼吃干饭呐、啊！咱们朱团总真是菩萨心肠，救苦救难呐、啊！一定要给朱团总立一个功德碑！哎，别别别别别别别！谢谢谢谢陈公，你怎么不开口啊？是不是心里不服气、啊？是不是啊？哎。我这一辈子好戏看得多了，听过蒋干盗书，又看猪八戒抢媳妇，大开眼界啊。神功你是拿我开心了。来来来来，喝喝喝喝喝酒，喝来来来来。哎呀，神功啊，我跟你可不一样，你是妻妾成群，不过那可是需要精神对付的。我跟你不一样，哎，我是一个人也不养啊，用最时髦的话说，那叫拿来主义。好，拿来主义，拿来主义，干杯！来来来来来来，喝喝酒。好，哎，好。诸位慢用啊，我先行一步啊。哎，你不能走，你不能走。哎，申公，我是得去吃药啊。啊啊，好，慢用慢用啊。好，我们来喝，我们喝。慢用慢用慢用。你他妈这草原郎中，我到处找你。哎，你给我配那药丸子怎么样了？啊，我早就准备好了。这个呀，叫金枪丸，用酒吞下效果更好。哦，哎，这玩意儿真他妈那么管用？哎，滋阴壮阳。金枪不倒。你他妈这八个字儿超超不离开那玩意儿啊。啊，八子，看看我是谁。
弟兄们，我这一会儿回来。快点，快点啊！哎，兄弟，啊，哪儿能有水呀？啊，水啊，在后厢房。啊，后厢。哎。来来喝喝喝，喝喝喝，来来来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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来来各位，啊，公务在身，少陪了，大家慢用啊，大家慢用，慢用慢用。哎，好，哎呀，你干嘛呀？来，两，来九宫山，慢，来九宫山，快走，来来再来一个，来，哎呦。哎呀，哇，哎呀，哎呀，哎呀，哇，哎，我说这个猪八子到哪里去了？啊，早就上巫山了，闹新房去了吧？干人家老婆，有啥横可闹的？就借三个晚上，再闹就成两个半了。有道理。阿朱，龙哥，龙哥，阿朱，阿朱，快把衣服换上，快点！
求你了。走走走走，来这个门搜，他们说是死，我这里啊还有一根金条呢，别让他们搜了去，先存放在你这儿行不行啊？金条啊，老板娘，快开门呐！哎呀，你往前走，快快开门呐！我走了，二家大户的搜，我跟你走吧。开门，快开门！是进来啊？我不进来，我不进来。你怎么进来了？金条呢？在这儿。有没有人进去了？是。开门！哎呀，走，再给你，走吧。小二，快点！徐章，这你也来了？开门！这什么声啊？你他娘懂个屁！走，撤！啊，走！要干什么？啊，你这回的什么呀？你放开我！还真可怜了。
那我上哪儿找你去啊？你这回想我？去！一夜夫妻百日恩嘛。哎呦，小嘴还挺甜嘛啊！哎呦，讨厌！我就喜欢你这种人，自由自在，无忧无虑。你的日子过得不自在吗？可难死我了，挣几个小钱儿真是不容易，今天纳税，明天派捐，交了钱还想占我便宜，谁想往我身上爬就得让他爬。哎，谁想占你的便宜告诉我一声，我一刀捅了他。哎，跟我上山当压寨夫人去吧。怎么样，谁知道我排行第几啊？哎，第一啊。你连名字都不告诉我，还说要娶我当夫人呢。我叫马老二。马老二？嗯，你呢？我叫油菜花。油菜花？哎，你怎么不叫狗尾巴花呀？去你的！人家是叫油菜花。哎呀，你才有四鬼！油菜花。弟兄们，在那儿呢，走，把他抓住！快，把他抓住！快！是。前往龙炮，贵客马上就到，快去准备吧。好。阿朱，你往林子那跑。那你呢？哎呀，你不要管我，我掩护你。不，快走，我掩护你，快呀，快走。